他们一直以为我没有交女朋友，其实我只是超低调，我就是没有被拍到啊。这期的话，哦，这我就不能讲，这你去问王少伟，而且我不知道到底他在讲谁。平常工作上还会遇到前女友吗？金元凯被曝地下恋魔王，认了交往过七朵花的他。我退伍2013年，现在2024，我等于11年健身没有断呢。像腹肌形状都一样。最近就是糊糊的6块，我健身生涯里面最大的敌人。时尚玩家，39岁的 JR 金元凯近期加入美食节目，再度重拾主持棒。而日前他上小 S 节目，被当年同门师兄王少伟大爆料。他在跟我合作那一段期间。他交往了多少圈内？不要讲圈内，同公司也有哦。他一个换一个，哎，同一团的有第二个吧？那个女生还曾经跟我演过男女主角，我们是一起合作过的。然后所以他们也有合作过一档戏。所以你真正的女朋友是谁？七朵花里面的谁？就小杰啊，就七朵花小杰啊。他那时候跟他拍戏是演女主角吗？哎，这我就不是小杰了吧？这应该是另外一个啦。对对对，但这我就不能讲，这你去问王少伟。而且我不知道到底他在讲谁。少伟哥会这么的惊讶，是因为他跟明道有一天突然发现说，原来我有交女朋友。他们一直以为我没有交女朋友。关键是说，我跟王少伟当时一起主持《完全娱乐》的谁最带种，我们是每周都待在一起的人。然后他竟然没有发现我有女朋友，而且是谁？好低，所以他可能就觉得我藏得很好，所以他们才会说什么地下大魔王。但其实我只是超低调，就我就是没有被拍到啊。那时候真的是孙总的禁爱令，大家是真的很小心的。我那时候不管是就只要交女朋友，我都很低调，不管是不是圈内的。你交的都是圈内人？你没有，还是有圈外的、啊。但10个里面9个圈内，没有10个啦。我都认真交往了，我都会交往3-4年以上。三四年？对啊，真心的。10个的话，30年。我的比例，安静。到底有几个？有没有超过3个？你说圈内哦？对啊，有吧，2-3个有啊。他工作上还会遇到前女友吗？那个特效要做我那个对穿肠那个吐血的招。大家不要以为我正在吃，我脚是这样腾空的。那是心情非常好。然后拍尾部的时候就。从来没坐过飞机的。哎，你的健康真的很令人堪忧哦。但我的生活是开心的。啊，对，没有，我也很开心啊，因为我也没有拒绝过美食。